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美丽。他们那天说文航住到我们这里，然后发现了野猪。野猪来了，你去看看野猪长啥样的。家猪，不是野猪，野猪那獠牙多大？这家猪嘛。天哪，他们还报个警，就是这个猪，他们还报个警啊，看到没有？吓死了！刚刚在我帐篷那里轰轰轰轰的，还找吃的，哎，不容易，来。他在吃苹果，哇，一口吞，啊，好可爱的猪猪啊！嘿，你是不是还要吃肉啊？猪吃不吃肉啊？好瘦的猪，对你啊，他好瘦啊，他饿了。这里猪吃啥嘛？这周围啥菜都没有，好可怜的。你别拱我！你不要过来啊！尾巴那么长，嘿，就是哈，它的尾巴长那么长，你看那个尾巴哈，哎呦，好长，好像猪尾巴没那么长嘛。你看都拖到那里去了，我都不敢进去。哎，你看看它好像又是个野猪，它尾巴好长啊，家猪哪里有这么长的尾巴？哎呦，他会不会攻击我？你丢在地上就行了。你丢在地上，你要拿给他就丢在地上。喂，来给你。他闻都没闻到味，找都没找到。他在找，绝对找得到。他脚踩着了。脚踩着了，他感觉不到吗？他找得到吗？哎呦，找到了。怎么太小？一口就把他干了。一个苹果也是，他一口含了。这个是家猪，没有错哈，不会是野猪的。看来猪好可怜啊。OK， 不说了，开始做饭，做饭准备出发。哎呦，它又来了，蚂蚁。别去惹它了。不去惹它了。给它喂了这么多吃的，它要跟我走怎么办？嘿，对。来看一下我们住的这个房子。草也还得撩啊。我昨天晚上在这里搭了帐篷，环境优美，能挡风挡雨。昨天下雪了。然后我跟老夏在这里烤了柴火，谁家的二师兄走丢了？我这里还有好多鸡腿，你看到没有？他不会盯着我所有的猪。你看吧，老夏都是我们自己舍不得吃，然后都喂猪了，喂二师兄了。你看一下这好白菜就被猪拱了。我这个袋子啊，没有扯啊，然后我看看他能不能扯我都给你吃了。你看没有？我连整个袋子给他。天哪！哇，那么厉害吗？好久没吃过，算了。哎呀，这个真的是好可怜哦，这外面的猪啊，没得人管。我刚刚已经给它吃了两个肉，两个苹果，还有白菜。两个鸡胸肉，两个苹果，还有白菜帮子。美丽，要你养这头猪啊！我们要把它带走，等它那个怎么过年的时候，然后就跟它吃了。哎呀！真的，我都心痛心酸了，他都没得吃的，我都不忍心跟他放地上，这还整个盆给他吃。哪里去了？怎么办？老乡上厕所去了，他又跑到家里去拱了。那我们昨天住的，完蛋了，师兄来了，啊，你别把我家给我翻了啊！我对你那么好。哎呀呀呀呀！我的鸡腿我真的都舍不得，我的鸭腿来。你今天跟老夏住在这个驿站里啊，遇到了偶遇了二师兄啊，真的我觉得特别心疼他。他已经吃了我两个鸡胸肉，然后两个苹果，一个鸭腿，还有我们的家的大白菜，还有一锅面条，真的我都舍不得。这是天蓬元帅专门下凡来找你的。来，过来入境，快来嘛。你看，来嘛。当年天蓬元帅被贬下凡间。现在嫦娥又下凡间，天蓬元帅就亲自下来找他，马上又要分别了，赶紧来个拥抱噻！来嘛，拥抱要走了，我要走了，早上才认识的，我们现在处的就跟兄妹一样的，对吧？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舍不得你。在这边都这样子了。你要照顾好自己哦，捡过来就行了，没事。自己饿着了，听到没有？有人对你不好，你一定要跑，会吃你的肉的，拜拜。